空调一开，压缩机已运行，已经运行了几分钟了。现在小管的话还是结霜，证明血种不够。制冷剂压力只有3帕，继续添加制冷剂。我一个人左手拿手机拍视频，右手的话操作法门不方便，希望大家能理解啊。现在已经在继续添加哈，电流的话也在上升，小管的话瞬间就不发白了。关一下，观察一下，制冷剂压力是8帕，大小管的话都冰凉的，很 OK， 很正常的一种现象啊。蒸发器表面也是冰凉的啊。外机标的额定电流是2.8安，我们看一下现在多少安。外机满屏工作电流是2.8安，我这个是27.8安，线圈10圈就是2.78安，也差不多啊。空调排水管排的水流得很欢的啊。